拿着你给的照片，熟悉的那一条街，只是没了你的画面，我们回忆不到那天。你会不会忽然的出现，在街角的咖啡店？我会带着笑脸，微声寒暄，和你坐着聊聊天。我多么想和你见一面，看看你最近改变，不再去说从前，只是寒暄，和你说一句，只是说一句，好久不见。